今天我们来看这一台电冰箱，它的故障是冷藏室没有冷气，不制冷，冷冻室是正常的，一打开就有明显的冷气飘出来。如果是普通的制冷冰箱不带电磁阀的，那这种故障基本上就是制冷机泄漏了。但这一台空调它是风冷冰箱啊，所以说重点我们得查一下它这个风机有没有工作。我们把冷藏室打开之后，用手一直压住冷藏室的门开关。然后等一段时间，看它这个冷藏室的风口有没有风吹出来。如果没有风吹出来，那有可能是风门或者风机坏了，也有可能是冷冻室的蒸发器结霜了。这一台冰箱我试了一下是没有风吹出来的。把冷冻室的东西全部拿出来之后，看了下这个冷冻室的风口是有风吹出来的，说明风机是在正常工作。风机工作的话，那有可能是风门或者蒸发器结霜了，我们需要把这个冷冻室拆开再看一下。拆开之后，看到这个蒸发器已经结满霜了。蒸发器结霜会导致进风量变小，所以冷藏室就不会有冷气吹出来。遇到这种情况，有可能是排水口堵了，也有可能是门一直打开忘记关了，来不及化霜，还有就是化霜电路出问题了。化霜电路有两个重要的配件，一个是化霜传感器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加热管。如果冰箱出现化霜问题，我们重点检查一下这两个配件。这台电冰箱它是不带电动风门的，我用吹风机往这个进风口吹了一下，冷藏室是有风吹出来的，说明风道是没有问题的。接下来用这个吹风机给它的蒸发器先化霜，化霜之后这个水也能够流出去啊，说明它这个排水口没有堵住。这台电冰箱应该是化霜电路出问题了，导致蒸发器结霜，所以冷藏室没有风吹进来。所以我们需要重点检查化霜传感器还有化霜加热丝。这个插座边上标注 CH 的就是化霜加热丝，测量一下它的阻值。我用的是2极管档啊，然后测量是 0.6， 说明化霜加热丝是没有明显问题的。然后再测一下化霜传感器，这个插座边上也是有标注的。RT 开头的是环境温度传感器 ，R 开头的是冷藏传感器 ，F 开头的是冷冻传感器 ，D 开头的是化霜传感器。然后这个冷冻传感器这个机器是没有装的，我们重点查一下化霜传感器。这对橙色的就是化霜传感器，测量阻值 2.1K 左右，没有问题啊。刚才我们把霜化了，所以温度高了，它这个阻值会变小。再测一下冷藏还有环境传感器，正常应该是低于2K 的，这个是 1.6。然后测一下另外一个，这个是 1.7， 没有问题。这台冰箱的传感器在25摄氏度的时候大概是2K 左右，温度越高阻值越小，温度越低阻值越大。这个主板上有一个按钮，这个按钮是用来化霜的，我们按一下看一下化霜电路能不能正常工作。如果不能工作的话，那说明是主板问题。化霜电路开始工作的时候，最好我们用这个前行万有表测一下化霜加热丝的工作电流，因为这个是最准的。有时候我们虽然测量化霜加热丝它的阻值正常，供电也有，但是继电器或者是插头接触不良，就会出现一上电马上又断开的情况。通过观察电流是最准的。然后现在显示的电流是 0.5 安，说明化霜加热丝工作是没有问题的。还有这个电脑板的化霜控制电路也是没有问题的。最后我们重点需要查的就是这个主板还有化霜传感器，这里我们可以利用分压的方法来大致测一下。我看了一下它这个温度检测电路啊，外围没有电容滤波，所以可以排除电容短路、漏电之类的。传感器是下分压电阻，然后还有一个固定的上分压电阻，测量上分压电阻是 4.7K， 然后测一下化霜传感器现在的阻值是 4K 左右。现在这个阻值变大了，是因为之前我把这个冰箱电插起来了，如果温度低的话，它这个阻值就会变大。根据分压的公式，我们接下来插上电源，这个传感器两端的电压正常应该是在 2.29 伏左右才对。现在插上电源了，我们再测一下这个传感器两端的电压 2.26 伏，就是跟我们计算的差不多，没有明显问题啊，可以排除传感器或者是电路板漏电的情况。不过这样并不代表传感器是好的，这个传感器有时候它可能会出现阻值漂移，而这种漂移的情况我们测量是测不出来的，只能进行代换。这是我买的一条新的传感器，我们把它换上去。如果换了传感器还是不行的话，那有可能就是电路板出问题了。现在我把这个新的传感器更换上去了，测试是没办法测试的，因为等它结霜然后再化霜需要很长的时间，所以我们换上去就可以走人了。之后只要客户来电，那说明机器还没修好。这台电冰箱修好之后也有1个多星期了吧，客户一直没有打电话给我，说明这个空调已经好了，就是那个化霜传感器出问题了。
这个传感器发生漂移的情况也很常见啊，有时候我们测量传感器是好的，但不代表它就是好的，所以直接代换就行了，不然我们维修的时候可能会走很大的弯路。